大家好，我是显微影像核心的副技师吴晴莹，这是 A1 显微镜的首支教学影片。在这支影片当中，我们会说明 A1 显微镜的功能、正确的开机流程与硬体操作。首先是 A1 的介绍，A1 为全手动荧光显微镜，简单易学，非常适合初学者。我们影像核心的 A1 即接上 ASUCAM 506 Mono 的单摄相机，只提供 DIC 与荧光影像的截取功能，如右边图。如果你有彩色影像的需求，可以参考我们另外一台 N1 显微镜。右边这张图是 A1 拍摄玉米赤霉菌 ABDE 为 DIC 的影像。清楚呈现玉米赤霉菌与其脂囊孢子的形态，CF 则为该脂囊孢子细胞核染色后的荧光影像。我们来说明 A1 的开机流程。在显微影像核心，每一台仪器都有自己的开关机流程，请按照顺序依序开启。一号为显微镜的电源，二号为荧光灯泡。3号为电脑荧幕，4号为电脑主机。待电脑开机后，请帮我点选桌面的5号软体 ZenBlue。等待软体 ZenBlue 与硬体连好线后，我们再来操作显微镜。操作显微镜前，我们需要先放置我们的玻片，为了避免撞破玻璃。请先选择最低倍，例如5倍的物镜，利用调节轮朝自己方向旋转，将载物台降下，并且利用夹具将样品平放至载物台。接着，我们要在目镜视野下找到样品。一样，为了避免撞破玻璃。请先利用右方的摇杆将盖玻片的边缘调整至物镜的正下方，以确保视野下有明确的目标物可以对焦。我们会先利用穿透光 （Bright Field BF） 的模式对焦，找好焦距后移动至样品的位置，再切换成荧光模式观察样品的荧光讯号。选择穿透光 BF 模式前，我们先来了解穿透光的光度。穿透光由下方黑色灯箱出发，经由聚光镜汇聚向上，穿透样品至目镜。OK，现在我们跟着动画将显微镜调整成穿透光 BF 模式，请依照步骤调整，将 ATL Shutter 开启。下方旋钮为调整穿透光的强度。B 聚光镜在一个白点至中的位置，上方显示 Edge。C Filter Cube 在一号 BF 的位置，这边就完成了 BF 模式。最后要确认 D 分光改为退路的状态。这样我们才能透过目镜在显微镜视野下看到东西。这边提醒大家，使用物镜对焦时请注意，小于等于5倍物镜时，利用下方贴粉色胶带的 switch 将 top lens off，大于5倍物镜时则将 top lens on。准备就绪后。我们先从低倍镜对焦，并利用两侧的调节轮调整焦距。切换物镜时，先确认是否会撞到玻片，会的话，请降低载物台再做切换，并记得大于5倍物镜时将 top lens on。刚刚利用穿透光 BF 的模式找到样品的焦距。接着，我们将显微镜切换成荧光模式来观察样品的荧光讯号。在观察荧光讯号前，我们先来了解荧光的光路。
荧光从上方黑色这条光纤出发，经过 filter cube， 借由 filter cube 筛选出合适的波长去激发样品。样品产生后的荧光讯号会通过物镜再到目镜。切换荧光模式需要将 A TL shutter 关掉 ，RL shutter 打开 ，B 将 filter cube 转至对应的滤片组。举例来说，如果要看 Debbie 的讯号，请将转盘转至2，这边就完成了荧光的切换模式。最后，在视野下观察荧光讯号时，以细条节轮微调焦距至清晰影像。我们 A1 首支教学影片就到这边结束，下一支影片我们会示范 DIC 与荧光影像的截取方式。